车。长轴、短轴。看一下这台长轴的身躯，相比之下是有些大。准备质量3.38吨，总质量的话是3.8吨。它现在是坑壳的话，没改装之前啊，它的车身是更高一些，现在的话可能是2吨多一点，所以它是会降低的。像这边就像个越野车一样，改装完之后啊，可能会到这里。它们是属那种弹簧几片，是两片的弹簧钢板减震。相对长轴啊，短轴来说，准备质量是2.9吨，就是改装完啊，质量是3.5啊，但是改装完的话，它应该不到2.9吨。你上牌的时候，它就以这个为计算，所以上牌如果是严的地方上牌的话，它就会说啊，你的质量相差多少多少，但是会有一个度啊，有些地方会宽松一些，上牌就容易一些。这就是上牌难的，就是没有一个精准的一个。短轴啊，准备质量2.9，长轴是3.39，相差439千克，长度相差78.5公分，相当于一个抽拉洗手间的一个长度。外高的话，就是公告啊，合格证上面写的是2.52米，长轴啊，短轴是2.345米，两台车呢相差20公分。然后短轴的内高啊1.68米，长轴的话是1.88米1.89米，所以呢它两台车的区别啊，就是确实是只是提升了一个长度一个高度。439千克相差的话就在这里，你看它的中门的玻璃啊，它的玻璃就更长了一段，就相当于是这一段，估计是具体工艺上有什么区别，我也不太确定啊。反正两台车的区别就这样。哦，最以前的是75啊，现在是78.5。具体长在哪里？比如说这里，它后面有一个上车的一个阶梯，小阶梯啊。这是 M7，M7 它后面是没有的，它是金属的。如果是普通的大通 V80的话，它后面也有一小段。所以 M7 是比普通的大通 V80是更短50毫米。就是5厘米。如果您要选择怎么用车的话，两台车像短轴啊，副驾驶双座和后面能拼床，然后尾床一个红床，它有两个床铺。长轴的话卡座可以坐拼床，后面能坐上下铺，相当于多一个床铺。然后内部就是长度啊，就是长轴有内部的前后行走空间，短轴的话就没有了，座椅后面就是床铺了。长轴的话相当于你如果是4个人出行的话也可以能接受，不太挤。短轴的话4个人就有点多了，3个人的话还是可以。但是房车啊，最好可能是2个人、3个人一台车，就是一个小家庭。大家庭的话长轴，像这台就是改装完之后的啊，它的轮胎轮毂啊下沉也没有我想象那么严重啊，当然肯定是有区别。后面也加了个推拉窗，之前我也没有见过。后面外观，这是改装完的大通 V80， 这个是最初我一个客户要求做的，给他设计了这个方案。系统电视，好，车就不继续拍了，看其他视频吧。这到底什么声音啊，鸟？